我要唱歌俄罗耶和华，因为伊至高至大，将马甲骑马的刻伫海中。耶和华是我的快乐，是我的诗歌，也是做我拯救的主。伊是我的上帝，我要俄罗伊。这时，咱做阵来吟圣诗，圣诗第四十七首，我的上帝，我的君王。我的上帝，我的君王，你名我要永远尊崇。主耶和华至高至大，未通折堕，恩惠满满。
日出日落的所在，你予伊拢欢喜。上帝的河，伊的水满满。你劝阿田横满伊的沟，修平伊的岭。你用你的恩典做泥塘的挽留。你伫旷野的草坡。草坡用羊群做衫来穿，山谷用乌角做麻来盖。
阮相信耶和华必祝福我满。在新的一年，求主的真光充满伫阮的国家、阮的城市、阮的教会，甲每一个需要你的所在，无论阮的工作、学业、家庭生活、服侍事工，每一天收拾阮有够大的稳定甲快乐，有真爱宽容的心甲智慧，常常充满喜乐，学习万事也都用祈祷来到主的面前。来敲找主你的旨意，亲爱的圣神，求你来充满伫即所在，求你来充满阮，求主祝福今仔日牧师分享的信息，真侪阮的力量甲帮助，求主听阮当心的祈祷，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。阿门。